今天这把枪就有意思了 ，Ak47蜂鸟，一把不带 V 的金色武器。想当初获取方式也是极其简单，只需要5个赏金币便可兑换。一开始我也没太在意这把枪，今天翻仓库看到了，想着来追击体验一把，没想到一上手便感知到了不对。他打出来的伤害让我感到很熟悉，这伤害竟然和我前几天玩的 Ak47死神有些相似。要知道死神 Ak 可是有着伤害加成的生化专属英雄级武器。当我打开这把武器的属性面板一看，好像没有什么特别的地方，甚至连一条属性都没有。等等，好家伙，这不就是说的我吗？由于抢加成的人太多，我还是好心把加成让给队友吧，并不是我抢不到。我是你的管。这里由于幽灵一下上来太多，我实在是没忍住丢出燃烧瓶，然后也就出现了视频开头那一幕。说真的，你可以说我们 CF 策划游戏做的不行，但是你不能说我们策划没创意。这枪看着还没有审判者巴掌大，却也能打出破地的伤害。不过这把武器的缺点就是子弹数量太少，我用了4把英雄级步枪来加成，它的一个弹夹子弹也才51发。好在这把游戏最后也是100万伤害通关了，接下来就请好好欣赏这把武器的风采吧。Succumb to without a doubt. Now the water is rising and I'm too tired to swim.